家好，这里是热点三新闻。今天我首先带大家看一个让蜘蛛侠也感叹的韩国特色，到底是怎么回事？让我们马上看看。外国人对韩国公厕的反应是热门话题，原因是公共厕所是免费的，而且免费厕所的高品质令人难以置信。2018年，蜘蛛侠 Tom Holland 来韩国，看到马桶盖自动打开和水自动排放的设计，却对韩国马桶赞不绝口。特别让外国人感到惊讶的是坐浴盆，美国家里没有多少坐浴盆，然而在韩国的公共厕所中很容易找到坐浴盆。网友评论说，你知道韩国坐浴盆吗？看了 Tom Holland 的 SNS 后，我对韩国的坐浴盆产生了好奇。我知道韩国的技术已经发展了很多，但我不知道它甚至会发展到浴室。第二条新闻，我们来说说环球韩流美德好榜样，韩流粉丝皮肤的改善。位于加州洛杉矶的 The Cream Shop 专门销售 K-Beauty 韩国美妆产品，许多韩流粉丝在 The Cream Shop 购买化妆品，并在 Twitter 上分享照片作为购买凭证。特别是在 The Cream Shop 购买 BTS 的 BT21 产品的认证照片最多，韩流粉丝通过购买化妆品来表达他们对艺术家的喜爱，并且通过使用购买的化妆品来达到美肤效果。粉丝晒出购买物品的照片，纷纷表示 BT21 护肤品对皮肤好，包装很可爱，美德的典范。我信任并使用 K-Beauty 产品，我今天就会敷上一袋好好睡觉。今天的第三条新闻，我想穿哥哥的校服，中国一直热衷的 K 校服。目前在中国，代表韩国和日本校服的流行名词 JK 已经成为一种流派，并且越来越受欢迎。韩国校服体验深受中国中小学生的欢迎，他们尤其喜欢韩国艺术高中校服，原因是想要穿上与在上艺术高中的 K-pop 偶像成员同款制服的心理。中国的淘宝商城以平均300元约50000韩币的价格出售一款名为韩国校服的产品。在韩国，春夏秋冬的校服各不相同，而女生校服更包含精致的设计元素，因此渴望拥有他们的中国学生越来越多。包括韩国校服品牌在内的众多国内外服装品牌纷纷响应中国这一流行趋势。国内中性休闲品牌 5252 by OAOA 与 Blackpink 的 Rose 一同亮相2022春季发布。Rose 那兼具5252 by OAOA 独特的时尚感性和校服风格的休闲经典专属，引起了中国网友的关注。好啦，以上就是今天的热点三新闻。看完后，大家有没有对韩国的文化有更深入的了解？我们下期不见不散。